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种感觉，现在就是阳了之后康复了，现在是想抓什么东西，想让它抓紧一点，稳定一点，但是总感觉有点发抖，总感觉就是没有以前那种稳定，不像以前那么精准的感觉，似乎是很生疏的感觉，做点什么事情特别容易累，反正就是没有以前那么利索了。不是有一些专家说需要2、3个月的时间恢复吗？现在就等时间验证了。